小吉，你别去了，行不行？咱们赶紧去看一下，昨天晚上发现那个破房子，传出异响的破房子里边，那东西到底是啥？叽叽喳喳的，你怎么现在变得一点好奇心都没有了，就知道睡觉啊？兄弟们，这是第3遍啊！你们豆哥喊了，这喊我这喊了第3遍了，去个屁呀去！我不是没有好奇心，豆哥，那破房子，但凡要能去，我能不领着你去吗？咋的了就不能去？湿的房子里边有湿的，还有恐龙，能把你吃啊？小吉，你现在就是飘了，狗哥送你4个字儿：好自为之。豆哥，不是我不去，是你有所不知，那房子不是破房子，是人家新盖的房子，但是你荒废7、8年了没人住，知道为啥吗？因为啊，那一家3口出车祸了，知道了没有？人家都没了，所以那房子一直空到现在。你去那里边干啥？哼，放你二大爷那个屁！忽悠我，继续忽悠！小吉，你现在这瞎话变得越来越有水平了，长得黑看不出来你脸红。说啥？别说我长得黑，我不能忍。豆哥，还有我告诉你，你不是想看吗？其实这大白天的去也没啥事，不过出现啥事情，出现啥危险，一切后果你自负。我拿着衣服，走。驾！兄弟们到了。兄弟们瞅瞅，就是这里，周围长满了荒草，好好一个新房子，兄弟们就荒废到这儿了。豆哥，你不是要进去吗？过来。齐弟儿，这房子都荒废这么长时间了，你说昨天晚上为啥会发出来奇怪的声音啊？那声音到底是啥呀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呀？我哪知道啊？今天零下16度，不来吧你非得来啊！这里边那豆哥，快来！怎么了，小弟？啊，啥事儿？豆哥，你快来！你去哪儿了？你赶紧来！兄弟们，看这啥啊？这对联儿，这上面还有字儿，不过写的太潦草，这家伙我看不出来写的是啥。这空气中，小鸡一看这地上还有人点火的味道，上面还有人扑克，会不会晚上有人在斗地主啊？小鸡，这房子出过事，还有人斗地主，咱们快撤吧！斗地主个屁斗地主，这牌一看就是扔这很长时间了，王八蛋胡说八道。不过兄弟们，你们说这老房子荒废这么长时间了，为啥会有人在点火，还有人弄个这玩意儿啊？你们有知道吗？有知道欢迎给小吉的视频下方评论言，好不好？还有你们认识上面这字吗？这到底写的啥？有知道的兄弟们告诉小吉，好不好？兄弟们，咱们的下期再见。